孙一切。 大小姐，我们掉进海里啊！快掉进红城！青海山庄，九日溺水，快点！小姐，以后不要再有下次。 小七，你怎么会掉进海里啊？你是不是知道你吓死我了？我死了，行了，我行了。你没死，我吓死了。没死就好，老天爷还是很照顾我，还有我外车去。幸亏没死，要不是技术，我只有每年的今天来这里看你了。那多可惜。 你少一次，海边度假的机会。你还开玩笑？我们赶紧去医院。不用去医院，我可以。还好老弟反应出来你出事了，不然……哎，不过老季，你怎么知道他出事了？莫非你们是有什么心灵感应？走，赶紧回去。对不起，那你担心了。